情緣得很快，好一好就過。分分沉沉，心心念念，匆匆忙忙。餘下來沒權利知道，情況沒人透露。在你講公務立班機上，哪一個跟你再抱抱？可惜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這個義務，挽着彼此散步，帶點糾纏和帶點隱瞞。過的戀愛有沒有通道？可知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一轉活路。切斷手機信號，明明沒權利，偏偏想委約，想你陪伴我，好不好？為什麼都好。等你的來信，等我寫得凝結新歡。我不要一眼認出這淚管，曾經的客房，曾經的興致，沉默的你，親昵到有點奢侈。能怎麼放手？能怎麼介意？離開只不過是應變措施。可惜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這個義務。挽着彼此散步，帶點糾纏和帶點隱瞞。難過的戀愛也沒有通道。可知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一寸活路。困在這風暴，明明沒權利，偏偏想委約找你陪伴我，好不好？和你最終不會說到愛，而我最多想到死去活來。留情是意外，無情別意外。你過好你生活，我陪自己活該。誰都知有害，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這個義務。挽着彼此散步，帶點執迷和帶點傷痕。殘破的戀愛有沒有開口？可知我們沒有，從沒有，才沒有半點去路。困在這風暴，從來沒權利，該怎麼追究？等你回望我，好不好？分不到。一個好好聽咧，喺度啊嘛。聽講阿 Jean 你近排出咗首新歌喎。係，冇錯，無愧於當初的我。呢首歌作為呢隻碟 Round Up 嘅一首歌，特別有感覺同埋有意義嘅。因為呢一首歌其實佢係講緊初心，我同緊10幾年前嘅自己嘅一個對話，好似對嗰個女孩子有個交代咁。係一個咁樣嘅感覺。係啊，同埋阿 Tim 都會同阿 Jean 一齊合唱佢首新歌，大家記得去 IG 嗰度睇啦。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同埋支持阿 Jean 啊，同埋記得買佢隻新碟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